大家好，我是阿坤吼，住伫台湾的台中市。今仔日是中秋节哦，台中足热的，好热吼，要爱烫衫，哈哈哈哈哈，好热。我嘛来做工课吼，拢有人会等粪扫。这台湾人爱分类，饭壳啊吼，当下因遐来食的，拢无洗，饭壳拢无洗，所以爱分类。较等下要来用这个车仔倒链啊吼。这吼鸡翅头啊，较等下要做的吼。这天的螺师傅拢六了，伊这个螺丝工吼伤短，足歹扫，吼，所以吼，爱甲头起来换螺母，做换螺工，拢总爱换。
chốt rồi lao qua à. Ôi kìa ôi cái này vụ chất tịt là mà khá hơn okay.
来哦，网友啊，大家和我来啉咖啡哦。
出汗一台啊吼，水浸啊有人啊，所以要换。因为这有人啊，就靠这个淘汰。这劳动力吼，甲安尼尔破坏吼足后，做诶无半项。像这吼，拢爱留心诶，甲用。滴水啦吼。
鞋仔拢做好啊，吼，这拢做好啊，这换好啊，吼，这做好啊。啊，到伊转落，即摆来换扫洗。咱这段视频，到这啊，拜拜。